完全理解他们赶素颜拍完整部戏了。江祖平，强本人今年37啦，真的吗？对啊，你拍戏的时候也保持这么淡的妆？我拍戏其实有时候如果只有1-2场，我就不用打底就拍了。霍建华，以前我拍戏我连妆都不化，对啊，就是素颜化妆，就描一个眉毛。关之琳，导演说不要化妆，只可以涂一点点，也不要涂。他说，那我只涂了一些润唇膏这样。古天樂，呢度得一個方法可以唔使化妝，你就曬黑佢，咁你人哋匿埋，我咪走出去曬咯。咁你咪 keep 住我有黑，跟住咪唔使化妝。